9月14日，有网友在新西兰一家小餐馆偶遇正在与剧组人员聚餐的刘亦菲。只见刘亦菲穿着一件黑色卫衣，头上还戴着一顶灰色的圆帽。从侧脸看，刘亦菲的下巴线条更明显了不少，皮肤状态也很好。这么看，甜心姐姐真的是瘦了不少呢。不得不说，刘亦菲就算素颜，打扮低调，在人群中也是最显眼的那个。最近在拍摄迪士尼真人版《花木兰》的刘亦菲，在剧组迎来了31岁生日，工作人员在 ins 上抛出了和刘亦菲的合影，刘亦菲全素颜出镜，看起来并没有加任何修饰的滤镜，非常自然。看完这波真实无滤镜的素颜照，吃瓜群众表示有些无法接受，开启了吐槽模式，表示离开了化妆，刘亦菲的眼睛太小，鼻头太大，不够美。除了和好友同事们的合照，还有刘亦菲和妈妈的同框合影，吃瓜群众表示妈妈更好看。刘亦菲这次没有亲妈美，不过输给妈妈也不是一件丢人的事。